进去里面吃啊。哦，他会进来。啊，对。是啊，是啊。啊，这个好啊，这个5斤啊。你条比你食较大。对。食较大。不高啊。我多摆呢。哦，多看你叫就多摆啊。我想讲钓啊，欢喜一个。哎，你顶礼拜有冇来嘛？哎，拜一个顶礼拜。啊，顶礼拜啊，过去啊。啊，对啦。系啊，咱咧卖家区咧。对啊，卖家区的啦。我你嘛。今日会交去啦，莫会。会啦。我今日老真正啊，大老虎。今日大楼咩？今我咧想今日我豆可能破应了破啊。哦，系啊，今日今日大楼啊，应一米咧啊，一米应该会破啦。伊迄工地迄面要加迄算白八啊啦。哎呀，白八啊。白八啊较贵呢。白八啊比要加较贵了。对啊。几拢系啊，几拢白八啊。系啊。今年啊，较歹啦。已经了两年无量啊啦，2、3年无量啊。对啊。那第一个先冲的看卖。拢也无人去啊？我无，你等你啦。啊，我想嘛是安尼。你无来，互人家去哟。我嘛着一寡较大的家私无。这边地方拢较细地啊啦吼。对啊。我但是今你若相亲，我老家你也像老夹有无？你也对河边路啊？哦。你对河边路啊？老夹伊咧夹较夹啊。咱厝里还未从爬到迄根枯去啊。老啊啥生意？
我看一挂了，老回你吧。我多拜啊！哦，对啊，我都爱哦。啊！对啊，这都我都爱啊。啊，真好看啊！哪里啊？深海白带啊，有这个无啊？哦，我这铁板啊，就洗一下，这拍落去尔就，规个拢粗味。我最近玩铁板真的超多的呢。对啊，超级多。南部还没什么人玩的。对啊。那越来越多嘞，而且最近这一站玩铁板越来越多。今年超级多。对啊，今年生地方也多。对啊。我买你一个人都小这几刚刚讲，哎呦，这个当家的好做哈，地方来啦对啊，锅巴很无了哈，无法了，劲很大。啊，你背过讲应该只要好像一寡空气重啊对啊。还在走啊？你看人家那广告嘞，这他妈地方人最好。时尚季节，差不多还要在6月，差不多6月20左右才进去里面吃啊。哦，刚进来。啊，对。是哦，是哦。哦。我看哪里？哦。哎呀！我就是一个走去啊，应该是刚行了。系啊。狗仔无够来啊！啊，你今仔怎够看？我试看狗仔够来无？可能短啊。狗仔也袂准啊，狗仔你毋敢狗话嘛？狗别人你大人个狗话。对吧？狗仔也袂准咩？哦，对哦。哦，较大尾，较大尾。今天都这样哦。哎，那个，哎呀。对，就回来了。回来了。那等下有。哦，这鳞片嘛是狂喷诶。哦，你个鳞片买个碰啊啦，拜托呗。哦，你这比回归锅还的是中鱼啊！拜托你买个碰啊！哦。哦。这个只不过座位一样呀，规个拢好。好丢啊！好丢啊！哎呀，这好好丢呢。哦，好啊。OK 啊。你干啥呀？无够长，真叫啊，比款鲨鱼啊！哎呀，
啊是较重要，鱼仔就爱人钓网啊。红蛇啊，要无葡萄了啊？哦，大伙仔，过啊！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来来，我包起来，我包下叫袂使。有影啊！这边啊，4、5斤啊，还袂倒啊。行啊！错嘞，4斤外有哦。 4、5斤有啊。啊咯哦，好啦。有网啊无？你遐有够长啊？你个你的天王是要出动啊？啊，好啦，我来捞鱼手来。捞鱼手啊，你经下来，伊有网啊？系啊。你啊经下会使互伊食迄无？数空气无？伊有较系啊。数空气就无力啦。伊就无啦，因种鱼仔也是无油哦，伊就死啊，因为它要通过游泳过它的鳃，它连睡觉都要游泳。啊，好累啊。对啊，它睡觉都要游泳啊。它只要没有油，它就会死掉了，一下就会死掉了。这个4斤外8、5斤有啊。你拄仔是听伊迄头前遮尔嘛？对啊。啊，起来，我先叫啊，你等一下，我紧会忙啊。就是我看来，大拢钓鱼啊，叫我。无怪，恁这个你讲下仔尔，啊，要钓下仔，我叫你来。我两只讲下仔就下仔出现。顶边讲的下仔讲完是我钓，这边讲完是你钓。真正太夸张了。阴森啊！来啊！大鱼手。好了，哇！不要！你给我调过，调我过来，我头咧，哎。要来。哦，大鱼奖啊，容易啊。你后摆爱你才收啊啦。但我袂记你。哎，头你的尾你的啊，中我的。无紧，伊即摆伫遮哩看我发给。干了你考啊！我不会说，咱总会还会好不啊？我讲，咱还会要咱了，这个。看你外口。啊，即摆也有啊，即摆5斤啊。条比你两个大。对。